左边会拉，所以我这个一定要把它固定好。固定好。对，待会我拉的时候，它才不会那个针待会跳出来干嘛的，危险什么的。然后这个左边的话，它的动作跟瓶边一样，跟瓶子一样，跨转跨，跨转跨，然后一直都是这个动作，一直在反复着。好，然后我通常会做两次。跨掌跨，然后压底线，把它全部拉到上面去，然后拉紧，然后再来，先转，再跨。我通常就是这个时候会拉，会做底线的动作，这两边平行的时候做底线动作，这样才不会扭转。那如果说我是转了之后再去底线，它会就是一方面我们视力会比较不平均，所以我通常都会这样子跨完。跨完之后去理线，跨完的时候再理线，然后就是一直就这样跨转跨，跨转跨，然后拿着它，我把线整个抵上去之后，再把它拉下来，然后去让它那个调节一下它的那个中间的宽度。嗯。你就只是这样一直在做而已。然后这边做完的话，这样下一步是什么？是转，那么下一步就是转的动作。嗯，好，所以转、跨、转、跨，就这样子而已。这是锁边，然后锁边用的地方就蛮广的。我不晓得那个特别看得到细部的图案，它很像辫子。嗯嗯。它中间很像一条辫子，那这个一定要平均，每一段的那个密度要平均，它才会漂亮，这锁边才会漂亮。嗯嗯，来，你试试看。好。